中国新西兰友谊万岁，高高的琴弦上喧噪挂开放。我学习中文六年了，对汉字特别感兴趣。我金苹果子，十八芥麻花，狗不理包子，我八菜，我觉得非常好吃。我知道郑和的故事，我特别羡慕他。我叫玫瑰，我十岁了，学中文很好玩。汉语桥我来了，汉语桥我来了。你好中国，你好中国，汉语桥加油，汉语桥我们来了。